这么一大坨子我没看见过呀。你来找我，你老奔里屋走啥呀？我找你有事儿呢。有什么事儿啊？我弄了瓶好酒。什么刚从酒窖子挖出来的。这酒得多少年了？哎呀，挺长时间。上个礼拜埋的。那是好酒，还得给我拿。不是，高度啊，75度。那是酒精。酒头。你懂不懂？我跟你说，这个酒有营养，喝完之后不是吗？哈，谁都不怕。弄个菜，咱俩喝喝来。那什么菜？你有没有点出息？老惦记喝什么酒啊？没事，学习学习，看看报纸，看见没？以后谁再胆敢碰瓷儿，法律绝不客气。我来人了，开门去去。我成咱家保安了，我还给你开门？我怎么？哥，妹夫，你怎么来了？把门先关上。这是咋的了？我能坐下先说话吗？你这是从哪儿来呀？派出所。惹祸了？你是被人打了还是把别人打了？你猜。这还用猜吗？一看这德行，就是叫人家给削了。因为啥呀？今天早晨我一出门走在马路上，刚一碰上碰瓷儿啊，碰瓷儿的，你没看报纸啊？报纸都登出来了。我刚一碰上，报纸都登出来了。你看呢？再有碰瓷儿的，拘留。谁拘留？谁碰瓷儿啊？我碰见我媳妇儿了。碰见你媳妇儿咋的了？我媳妇儿这个脾气你还不知道，三句话不对付，张嘴就骂，抬手就打。我说你别打，多丢人呢。我说咱回家说行不行？不干还打。一会儿警察就来了。谁先动的手？你怎么说？我是男子汉，我当然说我先动的手了。老百姓不干啊，我们有录像，女的先动的手。那上派出所吧。去吧。去了派出所，我还极力地说我动的手，我动的手。男子汉就得有点担当。后来我就不说话了。为啥呢？我媳妇儿把警察打了。这叫什么媳妇儿？这叫啥脾气啊？他人呢？什么？他怎么没来呢？谁呀？你媳妇儿啊？警察能像我这样惯着他呀？当时就扣住了。妈，写检查。我待会儿再去接他。哎呀妈呀，这咋还有个土老亮呢？我给人站了半天了，你没看见？这是我们家隔壁老王。哎呀，你等会儿，我怎么觉着像照镜子呢？我就看你这图形和我一样。我说你两句啊，你不能惯他这个毛病。俗话说得好，打出来的媳妇揉出来的面，你懂不懂？什么意思？你吃过馒头吗？啊，吃过面条吗？啊，那个面是不是得揉？得揉，面揉好了才好吃。媳妇儿打，越打越听话。对呀，我媳妇儿就经常打我。你得打她。你劝劝都这样了，你不劝了？我劝谁呀？他媳妇儿跟我们家那是亲姐们儿，俩人脾气秉性一样。你这怎么没有伤？你别往这看，大腿里子都青了，内伤啊！哎呀妈！哪有内伤啊？我看看。没有，真的。哎呀，妹夫来了。姐。哎呀，妹夫啊，你这是咋的了？还咋地了？叫你妹妹给打了呗。哎呀，快坐下，快来。哎呀，你说我这个妹妹呀，我告诉她多少回了，她就不听。这回你俩又因为啥呀？他那脾气你还不知道，妈没说话呗，先打。我觉得吧，一个女人她要能这样，不外乎有这么几条原因。你给她说说。头一条就是钱。哎，你是不是藏私房钱啥的，让她发现了她捡了？我藏私，我没见过钱。那你工资卡呢？啥叫工资卡？她也没见过卡。你连工资卡都没见过呀？啥样的？别让他装，我没
回啊。你上回拿那个你不说是开门的吗？你就那玩意儿。房卡我也见过。他外边有人了啊，你想他外边有人，他回家看你不顺眼他就得打呀。人倒是有几个。几个啊？你看啊，自从我嫁给他以后吧，自从我娶了他以后吧，我家煤气罐啊我就没换过，有人给换。哎呀妈呀，你看那粮食买完以后多沉啊，往楼上扛我就没扛过，有人给扛。妈呀妈呀，这也太气人了啊。妹夫你说那俩人是谁？我替你出气。说就是他那俩哥。哎呦妈呀，那也算人呐。你那俩弟弟不是人呐。那我就请我有办法。起来干什么？过来妹夫，为了治治你那媳妇儿的臭脾气，今天我出个主意啊，那个咱们演示演示，我先演你媳妇儿，咱俩是两口子，正走在大街上碰见你两个朋友啊，哎你俩就演那两个朋友啊。我们是两个朋友啊。来来来，演小品是吧？对对对 对, 对，来开始。哎呀哎呀不行，哎呀咋的了？都打肿了。行行行，那我不服你了，你服我吧。备开始。哎呀果子。大哥二哥，哎这上哪儿去啊？准备吧，我爱人想上哪儿我都陪他去啊。哥们儿有空上俺家串门啊。我媳妇要是这样通情达理我没话说。妹夫啊，我演的是你媳妇儿，你得板板她脾气，在众人面前抢你话头不文明。哎呀你可真的，你得教育她。不行不行，我看出来了，她还缺少动力。是吗？我给你加点动力来。那个兄弟，哎妈，这有动力。我不会喝酒。没有事儿，你少喝点哈。酒壮怂人胆。不是他不会喝。不，他怂，喝点行。少喝少喝啊，来来一点来一点。哎行了行了也行了。酒精酒头。继续继续，喝上酒就不怂了。来那个家里边孩子都挺好的啊。都上班了。哎呀这孩子一上班就挣钱了。对呀，逢年过节的这要回家肯定埋着好多好多的好东西孝敬你们两口子。孩子也不容易。那是必须的，年轻人回家必须得孝敬老人，要是空手回家滚一边去，死到外头没人管。我媳妇要是这么通情达理我啥也不说。完了，这叫通情达理的。我不是你媳妇儿，我是你姐。哎啊，你得教育你媳妇儿，这样不行不文明，你咋就不懂这个。我说，哎，没喝到量。兄弟不行，你这个哈还得来点。不是你他这来点没事，他这来点有感觉。你刚才豁出去。对对，悠着点还悠着点。你少喝。哎怎么样？辣椒水儿有点意思了，有点意思了，有点意思。来，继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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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呀，这个孩子一孝顺，在家里日子过得就好了。日子过好了，别老在家闷着。哎，没事出去旅旅游，旅游。对，本来吧，那个法国、英国、美国都是。你别说话。有感觉了，上听了。那就出去旅旅游，旅游。什么叫旅游？旅游，旅游，出去走，旅游，走走，出去走。嗯，我哪有那时间呢？一天三顿饭围着锅台转，有时候我出去买菜，算不算旅游？哎呀妈呀，太可怜了！你再喝一口，兄弟，再喝一口，再喝一口，有感觉。听了，行，听了，旅游。就这块都木了。哎，对了，都麻了。哎，好，别管这个，出去旅游，旅游，对，旅游，去哪儿？大西菜行。哎呦，买菜，买高级菜不讲价。趁着这酒劲，有点意思了。你赶紧把他打电话，让他借着酒劲收拾收拾。以后就给收拾他，对，教育他，教育。打电话，打。啊，快打了吧，待会儿酒劲过去了。
别你别，没事，你小点声。哎呀妈呀，给谁打电话？外人，没事，没事。三妹呀，那妹夫在这呢，你别着急啊，你过来了。马上就到了，好。哎呀，他马上就到了。给谁打电话我也不怕。哎呀，对，走吧。就这样的。请坐。死哪儿去了？派出所门口等我吗？去哪儿了？然后跑这儿凉快来了。对，找死啊！兄弟，该你了，上。不，我下。你下哪儿呀？你下？下面有酒递给我。啊，对。那你不能走这份子，你这样，这劲儿差点过。我们家事不用你管。肥了，等我坐下。你们仨没事，站起来。哎呦我的妈！把我支个正面。哎呦我天！哎呀！坐下。借着这点酒劲儿，我跟你说两句心里话。妈天天打我，你不打我，我打谁呀？哎呀，咱俩结婚20多年了，我了解你。从谈恋爱的时候，你遇到一点事儿吧，你就打我，我习惯了。哎呦，后来我想明白了，其实，你说你不打我，火不往我身上撒，你出去对外人，那得得罪多少人呢？那人家得多恨你呀！你打我，我不恨你。我习惯了，媳妇儿，他们不理解你，我理解你。哎，水开了，水开了，没少水。咋哭了呢？我是不是说错了？你说的挺好，没说错，说的挺好。老公，我以前一直以为你是个窝囊废。扶不起来，今天我发现了，你这是心中有大爱呀，老公，我错了，我改，我以后再也不这样了。老公，你说你也有不顺心的时候，我怎么没见你发过火啊？谁没有脾气呀？我说吗？说。前年，咱家马桶碎了。你不是说大老鼠的时候碎的吗？踹碎的。这得憋多大委屈啊！就是。去年，咱家插几腿儿不是折了一个吗？那不是修电灯泡的时候踩折的吗？我踢折的。这都跟谁呀？这都是。今年。等会儿。今年咱家电视掉地上，是不是我摔的？你不是说是隔壁装修真的吗？我差点跟人邻居打起来呀、啊！你后来不是打了我一顿吗？妹子，你可太不像话了。姐，我知道错了。老公，以后再怎么生气，别砸东西，砸我。为啥呀？那东西。不都是钱买的吗？彩礼呀！行了，别说了，大伙儿都坐下，我说两句。媳妇儿，你坐这儿。老公，你坐。都坐下，坐下。我说十三妹呀，这一个家庭为了和谐呀，
咱们做女人的不能太自私啊，我们呐要考虑丈夫的感受。说得多好，就怕做不到。我错了。哎呀，等我回家好好给你道歉。哎呀，你别打我就行。走，咱回家。回啥家呀？都几点了，在这吃呗。你说了算呐。回啥家呀？都几点了，在这吃呗。你说呢？听你的。回啥家呀？都几点了，在这吃呗。我身后这片苹果林，那是我们小区一道亮丽的风景线。领导说了，过两天要组织其他小区的朋友们到我们小区来参观这个苹果林。苹果马上就要熟了，就怕有些个别不自觉的人啊，容易偷偷摘苹果。我专门派我们保安班的老牛来看顾这片苹果林。我们班的老牛那是兢兢业业，最重要的是精力旺盛。那老牛那旺盛的，哎呦我妈呀，到现在还打上呼噜了呢。老牛，老牛，老牛，这又来了。二四六八，这怎么了，经理啊？还是少了六个，少六个苹果啊？这咋还是呢？啊，有人偷了啊？谁偷的啊？阿长阿呀啊？怎么还阿呀？不是，这个，你过来，谁偷的？我告诉你，老牛，必须告诉我谁偷的。哎呀，这个人你认识？我认识就更好办了。老牛，我告诉你啊，不管是谁，只要偷了苹果，一个苹果罚款50，就是我媳妇拿了也得罚款50。这是怎么办的？经理啊，苹果甜吧？啊，水灵不？是不是酸甜口的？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就没尝尝？我尝什么尝啊？你过来，谁偷的？告诉我，啊？那我，你说不说？老牛，我告诉你啊，你要是不告诉我的话，这罚款从月底啊，你那工资里边扣。不是，那怎么能够从我这扣啊？我跟你说，我就逼你了，你必须得说。我，谁说？我说就说。说，这是你逼我的，我逼你的。事情是这样的，在今天凌晨4:05，天刚蒙亮。雾还没有散尽，能见度特别特别的低。借着东方刚刚升起的那一片鱼肚白，哎呀我的妈！别拽词了，快说吧。在秋色的夜里，忽然出现了一个人影，他好像在晨练，他练着练着，踹了树一脚。这个时候，树干传递着震动到了树梢，强化了震动，掉下了一个苹果。他没有交工啊！他四下张望了一下，他以摄影机都捕捉不到的速度把它装进了怀里，然后轻轻的一声尖笑，消失在迷雾里了。这人是谁？你看清楚了吗？谁呀？范家的大闺女。我媳妇儿。我媳妇儿。怎么可能呢？昨天晚上她和我睡在一张床上啊。一直吗？一直啊。你怎么知道的？你看凌晨4:30，我起夜上洗手间，我就看见我媳妇儿和我肩并肩躺在床上。我说的是4:05。哦，你是说4:05，我媳妇儿从床上偷偷的爬起来，然后悄悄的出门，偷了一个苹果，然后赶在我4:30起夜之前又躺回床上。
这是第一个苹果，后边还有五个苹果呢。你别着急呀，5:07。那于更白呀，比之前大了一点点。这个人又出现了，他就像回放一样，和刚才一样一样的，他又来了。只不过这次他改变了一下动作，他捡起苹果，又消失在迷雾中。不能，绝不能！我跟你说啊，老牛，这回不可能是我欺负，知道吗？绝对不能是了。你看，我5:30第二次起夜。经理，哎，我说的是5:07。你那意思是5:07？我媳妇又偷偷爬起来，然后悄悄出门，偷了一个苹果，然后赶在5:30我第二次起夜的时候，又和我肩并肩躺在了床上。不可能，她怎么能知道我第二次起夜呢？她是你媳妇。行，那后边还有四个苹果呢，在6:09。等会儿，不可能，这回绝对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怎么的？我第三次起夜的时候。你怎么老起夜呢？我企业家不行啊。我6:10第三次起夜的时候，我看见我太太躺在床上了。我说的是6:09，一分钟能来得及偷个苹果吗？啊，这回他又晨练了。晨练了？没有，这回他抓蜻蜓。他拿个大抄网，左一下，右一下，又偷走了四个。我实在看不下去了，我朝着他的背影大吼一声：“住手！”你没钱买苹果吗？你猜他怎么说的？他说我没钱。你不打听打听，我们家房子首付的大头都是我付的。你猜他是谁？我还用猜吗？肯定是我妹夫。能是他吗？不是他是谁呀？咱们这个小区能干这种缺德事的就他一个人。哎呀，经理，那你妹夫你可惹不起他。我惹不起他。今天我就要大义灭亲，轻轻地罚一下就得了。我跟你说，必须罚，一个苹果50，来了马上罚。杨志峰，哟，大姐夫，大姐夫你别动。哎呦，你这脸色不是甚好啊。他肾是不好，他老起夜。没你的事，你歇着。不是，大姐夫去医院看看吧。你是不是偷苹果了？我说啥呀？啊，人赃并获，按规定罚款，一个苹果50啊。我跟你说啊，总共是300块钱，回头交物业去。哎，等会儿，我钱振峰不是缺钱的人啊，我今天之所以能来，我就是认罚来了。但是你不能讹我呀。我怎么讹你了？你让我交多少钱啊？300块钱呢，一个苹果50啊。行，我是250。怎么会是250呢？我就是250。你是300。我是250。300。我是250。300。不行，这必须说清楚，很认真的。凭什么是300？一个苹果50吧。50。你摘了6个苹果，不是300吗？六个苹果，怎么的？哪儿来的六个苹果呀？不是六个苹果吗？我第一次来，我是这样的啊。一个，我的，对啊，我又回来了啊，两个二米粒的啊，我又回来了，爸的，妈的，小米粒的，几个？五个吗？哎，那第六个苹果呢？我哪知道啊？第六个苹果呢？什么意思啊？第六个苹果啊，你摘的呀？老牛啊，你怎么能干这个？哎呦，只有做不到没有想不到的啊！哎呦，这老牛，你可是坚守自盗，你这叫你知道吗？哎呦，干这种丢人的事我都得化妆啊。他是连妆都不化呀，开除，必须开除。没你的事，老牛，到底怎么回事啊？经理啊，是这么回事啊，我媳妇儿呢请了5天假，从老家抱着孩子来看我，这又走了。你说孩子吧，都长这么大了，我也没好好哄哄他，我就抱着我孩子，我就在这树下吧，2468
我就在那看呢，我儿子他非要摘一个苹果，他不给他他就哭。你看老牛啊，这个时候你要做一做思想工作，对吧？你跟他说公家的东西不能拿。我就是这么说的，我儿子他们不如你懂事，他才2岁呀、啊。那我也没答应他，我把他放在树下哭，你哭吧，哭我也不能摘给你，这是公家的东西。嗯，我儿子叹了一口气，哎，不能，自己掉下来一个。儿子，这就是命中注定的，吃吧，长大以后好好学物理啊，你的大名已经有了，以后就叫牛顿了。经理，哎，我真不是有意要摘这个苹果，我是实在不忍心看着我们家牛顿哭着走。哎呀，老牛啊，对不起啊，你看我工作做得不好，家属来了我都不知道，这苹果应该的是吧？委屈了谁都不能委屈了牛顿的。这个苹果就算是我请咱牛顿吃的，好吧？啊，50块钱我替牛顿掏了。不行，那可不行，经理，这50块钱必须我掏，不光这50，连他那250都我掏了。哎，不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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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听大姐夫的，大姐夫替你掏，连我的一块掏。谁呀？什么呀？你250你自己掏，你就是一活250，我跟你说。哎，我跟你说，老牛啊，家属什么时候走啊？已经到车站了啊！哎呀。那你怎么不送送他呀？这不给苹果树站岗呢吗？哎呀，行了，这不有我呢吗？我替你，你快去。你拉倒吧，你站苹果一个都没了。我怎么不行？我告诉你，你交给我，一个他都少不了。真的吗？啊，我跟你说，我跟你说，老牛，5个苹果给啊，给牛顿。不，告诉牛顿，别光研究苹果怎么掉下来的，让他好好研究苹果怎么上去的。啊，大姐夫，哎，我的车钥匙 啊，开上车，快快快走。好，走。哎。我跟你说啊，顺风 啊，你后边干这个事儿 啊，让我对你刮目相肃然起佩服的五体投。走吧，五体投地，你都不能夸全了你。媳妇儿，收拾完了没有啊？收拾完了。哎呀，真漂亮。我那专车给我备好了没？专车啊，备好了，你放心吧。没有像上次似的，这我刚坐上去，没蹬两步，砰，轮胎爆了。不能，这回我是从我们物业老刘那儿借的加重的自行车，轮胎是防爆的，甭说你了，把你爸爸放上去，你俩人那轮胎砰都爆不了。哎呀，太好了，这就放心了。走吧，走，快。回来了。哎呦，哎呀，只有做不到没有想不到的，我是真没想到。你看看这两口子都多大岁数了，你。那没办法，愿意。对，有钱难买愿意啊。哎呀，走了啊。哎，站住！干啥？干啥去？哦，今天你大姐他们同学会。哦。站住！干啥？你干啥去？啊，人家要求了带家属。哦。站住！站住！咱俩有问题能不能一块问啊？不是，参加同学会啊？你俩怎么去啊？骑自行车去。对呀，驮着我去。大姐啊，进一步说话。咋回事啊？这是干？我问问你啊，参加什么年龄段的同学聚会？对呀，小学同学。哎呦，这30多年没见面了吧？啊，30多年没见面啊？你俩就这么去啊？那我俩咋去呀？要说你俩没经验呢，30多年没见面，那是普通的同学聚会吗？怎么啊？那是彰显你们每个同学前半生生活质量高低的展示会，明白没？人家为什么要求带家属去？对呀，人家两口子的，有博士，有硕士，还有成功人士。来来来，再看你俩，怎么的？啥也不是。放心，大姐，交给我，大姐夫啊，你放心不？我放心。我把你老婆捯饬捯饬，来来来，哎呀，来把你新买的衣服给大姐这都捯饬着，快点快点的。大姐，要我就说你吧，是不是在家做饭都做傻了呀？你说我平时没事在咱家来回就这么转，你老说你头我都瞅闹心了，你就没看看我的打扮，看看我的气质什么的？哎，你得上档次啊。对，你看这一身你再穿上，是不是立马就不一样了？对，你看看，哎，大姐夫你看看，啊，来来来。
不是手，哎呀，首饰呢？你说你这小心眼啊，小气鬼，给你老婆买点首饰啊，把你的给她。我带。我这赶紧。我能带上吗？哎，为了咱们家的荣誉。哎呀，出去可不能受辱啊，这个。这我跟你说。哎，这个是我平时出席重要场合带的，哎，你不能把它给糟践了，知道吗？大姐，举着，挺对对，哎对，哎对了，举，不是，眼镜，啊，大姐戴上，对，哎，这充满着一种神秘感，对，哎，这行不行？行，来，这行了，走，跟大姐夫走吧，去吧，走完了吧？哎，好了，成功了，站住。哎，大姐夫啊，我得给你也捯饬捯饬。我不用捯饬，你不用捯饬不行。我跟你说，你丢的不是你自己的人呐，你丢的是咱们全家的人呐。你这是家族，对不对？我不去，你不去不行。快，二驴子，啊，你能同意吗？不行，快点。大姐，你也不能同意，丢咱们家的人。来，我们都来来来，把我的买的那身休闲的衣服拿来。哎，你穿这个。我跟你说，来，大姐夫，伸手。哎，对了，人靠衣服，马靠鞍。知道吧？这太复杂了吧？复杂一点都不复杂。穿这不行，怎么不行啊？你听我的，我觉得不太合适啊，穿上这事儿。我的衣服你穿的绝对有档次，我告诉你。行吗？哎，站好了，站好了。不行，这什么玩意儿？不行，是有点不行。我还不愿意让你穿呢，我告诉你，我大姐夫穿上像童装。你把那件，你买的那件。行了，我就这件挺好的，你别丢人不丢？我告诉你，今天你出不去这个门。我跟你说，大姐夫，这件衣服可老贵了啊！这是俺们家，我准备给俺家陈润芬大小姐的，知道吗？这玩意儿，哎，这个配上。等会儿，哎，还差点，这个彰显着，哎，咱有钱呢，咱。哎，这个好，哎，这好，哎，好，慢走，哎呦，这就好了，你小心我的眼睛。哎，这就我看看啊，哎，你看，哎，可可的，气质，哎呀，服装都行了。二驴子啊，教一教大姐这个行为啊，举止啊，别老叫我小名，我告诉你，来，大姐，来。跟着我坐，挺胸，对了，抬头，对了，收腹，对了，提臀，对了，妥了，可以了。大姐夫，啊，不是，你看什么呀？看呀，学呀。我也这样。你别这样啊！啊，你是男士，你是绅士啊！啊，跟我学啊！啊，哎，男人，哎，啊，把肚子挺起来。哎，收胸，胳膊架起来啊！哎，45度斜视啊，45度斜视，走，反了，往右边看，走，好，就这个姿势啊，我们两个给你们示范一下，怎么样进这个会场啊？来，看着学一学，哎，学着点啊，要谦虚，学着点啊，来 ，music。来，大姐大姐夫啊，30年没见了啊，缓缓的步入会场。music， 这边，打招呼，嗨，打招呼。哎呀，好了，停。哎呀，哎呀，成功了。过分了吧？什么态度？气质。啊，都上来了，服装都上来了。对，关键这是个言谈，我得教教你们。30多年的同学没见面了，第一次见面啊。嗯。啊，假如啊，我们两口子就是你的同学，第一次见面啊。来。哎呀，来。谢夫人来的啊。谢夫人来啊，来。嗯。咦，大美丽，哈哈，好久不见，嘛。你好，大美丽，好久没见，站住。你干什么呀？不是好久没见吗？好久没见就没见吗？你要干嘛呀？你要我
亲？不是你刚才亲我媳妇了？我你媳妇我可以随便亲，我媳妇你可不能亲。我给你做示范。不怎么你接着来，你还去不去了？啊，来来。大米粒儿，这位是、啊，这是我在国外发展的老公。哟、哦，哇！哎呦，国外发展长得很帅吗？好帅啊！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在哪儿高就啊？在国外高就、啊。你是干什么的？在国外干物业。朽木不可雕啊！你忘不了，你就是个物业的，是不是、啊哎？我本来就是干物业的嘛。我告诉你，到了这种同学会，啊、你尽量不要说话。哦、啊。如果说话的话，你就说外国话。对。说啥外国话呀？我教你啊。啊。不管怎么问啊，你就一句话。啊。注意啊，跟我学啊。阿古勒 A， 阿古勒 B， 阿古勒 C，C， 阿古勒 D。阿古勒哎，阿古勒迪，阿古勒迪，阿古勒迪。这个对了他。哎，不是，妹夫，这啥意思啊？我哪知道啥意思呀、啊？你放心，那个国家的人都不知道什么意思。哎，再来一遍啊！再来一遍啊！嗯，达米利，达米利，不要不要，好长。拦不住了，这还。这位是啊，这位是我在国外发展的老公。哦呦，长得很帅嘛！哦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在哪儿高就啊？在我的培训下，我大姐夫都会才艺展示了，成功了，走了，这行了，这什么才艺展示？这还让人活不啊？啊，不就是参加个同学会吗？你看你们给我们俩折腾的，你大姐本来挺好的，弄得跟个蓝精灵似的。为了你呢？干什么玩意儿？这是不就参加个同学会吗？至于这么装吗？那不为了你们好吗？好心当了驴肝肺。哎呀，你们是去干嘛去啊？参加同学会。现在参加同学会就是得互相比，互相攀，还怎么着呀你啊？那就是个秀，那就是个舞台。就是，干嘛非要装啊？哎呦，非要装啊！我告诉你们，第一次我参加同学会的时候，我就跟他们两口子一样，素颜，什么都没装，我去的，那是受尽了屈辱啊。后来我就装，我次次都装。一直装到现在，你猜怎么样？现在同学搞同学会都不叫我了。你知道为啥不叫你吗？我成功了呗。成功？你拉倒吧，你还成功？干啥呀这是？啊，同学会是个挺好的事情，过去没有这个条件，对吧？现在科技水平上来了，大家多年没见了，是吧？好不容易联系上了，30多年。彼此之间一种想念，一种感情的叙述，一种回忆当年青春的感觉，跑那儿去争个高低贵贱的有意思吗？对，老公说的对，我们就不装了，我们是啥样就啥样，装什么是啥样就啥样，干什么玩意儿装的这个，拿走拿走拿走。哎呀，呵呵，这是我媳妇，这是我跟你说啊，咱俩不装啊。对，咱俩就这么去，没错，我就骑着自行车带你，咱不嫌丢人就行。丢啥人呢？你要是骑着自行车带我去啊，肯定我那些同学可羡慕我了。那为啥羡慕你呢？那当然了，你想想啊，就我这驮，一般人能驮动我吗？我明白，咱家自行车结实。啥自行车结实？我是说你好，你好，我就好。哥啊。Okay, coolie.